我叫杨过，字改之，这名字是郭伯伯取的。我爹叫杨康，他做错了事，所以给我取这个名字。可我小时候不懂，我恨这个名字，改之。改过，凭什么别人家的孩子都是什么英啊、豪啊的，到我这儿一辈子都贴着一个错字？我爹在我还没出生的时候就死了，怎么死的？没人跟我细说，我只知道走到哪儿都有人戳着我的脊梁骨说这是杨康的儿子。那人是个认贼作父的卖国贼，我这辈子还没开头呢，账已经替我爹欠下了。我娘走的时候，我连哭都来不及。穷人家的孩子没资格哭太久，你得先去想下一顿饭从哪儿来。那几年我睡过破庙，啃过馊馒头，被人打过，被狗追过。可我杨过命硬，越是要我死，我偏偏活得好好的。后来郭伯伯找到了，他把我带上桃花岛，那地方真漂亮，可我待不住。郭伯母对我面上好，心里头始终防着。防什么？防我跟我爹一样，他教我读书，不教我武功。福妹天天在我跟前耀武扬威，那两个姓武的小子也拿鼻孔看我。我杨过是从泥地里爬出来的，可在桃花岛上，我连泥地里的蚂蚁都不如。郭伯伯送我去全真教，全真教，呵，我以为是教我本事，没想到是把我扔进了一座活地狱。赵志敬那帮人当着郭伯伯的面和和气气，郭伯伯一走，连口水都不给我喝，教口诀不教招式，罚我跪雪地，罚我劈柴挑水。我不服，越是不让我学，我偏要学。夜里趁他们都睡着了，我跑到后山，借着月光，一遍一遍比划偷看来的招数。他们说我不成器，可我要是成了他们说的那种器，我还是我杨过吗？郭伯母防我，赵志敬欺我，福妹笑我，没有人真的信我。后来我逃了，逃进了活死人墓。那地方名字听着吓人，可对我来说，比全真教那座富丽堂皇的道观暖和多了。在古墓里，我第一次见到了姑姑，她穿一身白衣，站在黑暗里头，浑身发着光。我当时想，这是神仙吧？她对我冷冰冰的，不爱说话，看我的眼神跟看一块石头也没什么两样。可她不打我，不骂我，不问我爹是谁。在姑姑那儿，没有杨康的儿子这5个字，我就是杨过，一个从山上摔下来的野孩子。女鬼又怎么会长得这么美丽？孙婆婆死了，那一掌打在婆婆身上，比打在我身上还疼。全真教的人逼我打我，我都能忍。可他们不该动孙婆婆，婆婆是第一个对我好的人，她给我擦药，给我做吃的，替我跟姑姑说好话。杨过，你让开，让我看看孙婆婆的伤势。她临死前拉着姑姑的手说：“小姐，你要照顾她一辈子。”婆婆，你可真傻，把我杨过当什么了？当儿子？当孙子？我也不知道。可你嘱托的那句话，姑姑听进去了，也做到了。这世道欠我的，婆婆还了，姑姑也还了。我拜姑姑为师，她不让我喊师傅，让我喊姑姑。我说姑姑，心里头热了一下。古墓里的日子是最开心的时候，没有全真教那些臭道士，没有福妹的白眼，就我和姑姑2个人安安静静的。我躺在寒玉床上练功，姑姑睡在绳子上，像一片落下来的花瓣。我问姑姑，你怎么能在绳子上睡觉？她说，等你武功练好了，你也……我偷偷爬到绳子上时，咣当摔下来，屁股疼得要命，可心里头高兴。我看到姑姑嘴角动了一下，她笑了。你知道吗？姑姑笑起来的样子
这世上没人见过，就我见过。可快乐的日子不长久，师姐李莫愁来了，要抢玉女心经。那一战，我和姑姑联手打她，打不过。她太狠了，比我见过的所有人都狠。为了活命，姑姑不得不把秘籍给了她。可那个疯女人拿了秘籍还不罢手，她要杀人。她一巴掌朝姑姑拍过来，我替姑姑挡了。那一年我差点死了。是姑姑不眠不休守了我3天3夜，把我从阎王爷那儿拽回来的。也是从那一刻起，我和姑姑的关系变了。她看我的眼神不一样，我看她也不一样了。可这世上有一种规矩，叫师徒不能成婚。放屁！什么狗屁规矩？情是真的，命是真的，凭什么到你那张破纸上头就成了假的了？我第一次尝到什么叫众叛亲离，是在英雄大会上，我把金轮法王的徒弟打跑了。郭伯伯要给我赏赐，说要把福妹嫁给我。福妹小时候拿脚踢我，拿剑砍我的福妹，我杨过再没出息，也不至于舔着脸去攀你郭家的高枝。我说我要娶姑姑，就这一句话，满座哗然。郭伯伯骂我大逆不道，全天下人戳我脊梁骨，说我不忠不孝，禽兽不如。禽兽！你们把我从小扔在全真教被人打，有没有想过我是禽兽？你们叫我认贼作父，有没有想过我连爹的面都没见过？我不在乎那些，可我在乎姑姑。姑姑一个人孤零零的在古墓住了10几年，好不容易有个人陪她了，你们凭什么把她从我身边抢走？后来有人告诉我一个名字，甄治病。他们说那个人趁姑姑神志不清的时候玷污了她。我恨啊，恨到骨头里都在发抖。可姑姑说她以为是棍儿，她觉得不后悔。我不配让她过哪怕一天舒坦的日子，反倒是我毁了她一辈子清白。那几年我疯了一样的找她，满天下找，翻山越岭找，能在古墓里和姑姑厮守一找着了又怎样？她一掌推开我，说是黄姑娘在她身边。我吃醋，我嫉妒，我恨我自己。我不是什么大侠，我就是个普通人，只想守着一个人过日子。可是真到外面去转了一圈，发现还是古墓里清静的生活好。外面那些人整天就知道说三道四。不说这些了，我不爱听。姑姑不爱听，宫儿不说了。哎，不过你觉得今天那个什么国师？后来发生的事太多，陆无双、程英、公孙绿萼，这些姑娘都对我好过，我知道。可我杨过这一颗心，早就装不下第2个人了。我被郭芙砍断了右臂，活着的每一天都像在刀尖上滚。可姑姑不在乎我断了手，她只在乎棍儿疼不疼。全天下都笑话我是个残废，笑北，你们有右手，有左手，我没你们命好。可我有姑姑。我以为是老天爷可怜我，让我这辈子还能跟姑姑好好过2天。可这老天爷偏不，姑姑中了情花毒，连解药都没有。他说：“过儿，咱们不治了，有你这些日子就够了。”我为他杀进绝情谷，抢半枚丹药，可他还是被人掳走了。那一年，他飞身跳下断肠崖，我攥着他留在我手心的一纸诀别书，跪在地上哭了一夜。黄伯母说：“16年后，你们自会相见。”16年，人的一辈子有几个16年？可我等了，我怕死，不是我怕死，是我怕我死了，姑姑回来找不到我了。再与他相见。那16年，我学了一支大雕的剑法，提着玄铁重剑，在东海边上练功。一个大浪打过来，我劈开它；下一个浪又打过来，我又劈开它。浪劈不完，就像我的思念，劈不断。可是我连你的真面目都没有见过，怎能算识得你呢？我给自己的掌法取了个名字：黯然销魂者，为别而已矣。
这个名字是我从书上看到的。姑姑一走，我的魂也丢了半条，只剩下这副皮囊，勉强在这世上撑着。想不到你生了这般群。没什么。这样就满足了。那我这16年，我做了很多事。我杀贪官，扶弱小，行侠仗义，天下人都叫我神雕大侠，多好听的名字，神雕大侠。可我从来不觉得自己是什么大侠，我只是在等一个人，等的心都快烂了。找点事做，总比一个人闷着强。第16年的那个月圆之夜，我等不及了。16年太长，一天都长。我走到断肠崖边上，冲着崖底喊：“姑姑，你骗我！”黄伯母说：“16年，16年到了，你怎么还不回来？”可崖底没有回音。我闭上眼，纵身一跃也好，这一跳，要么找到你，要么跟你死在同一个地方。谷底是一片寒潭，我在水底下摸啊摸，摸到个石洞，石洞里有人住的痕迹，有绳子，有你留下的玉封浆。我没敢哭出声，蹲在那儿浑身发抖。老天爷，你没瞎啊？你没把我姑姑带走啊？后来我听到一个声音：“过儿，是你吗？”那一瞬间，我愣了整整好几秒。不会错，是他的声音。我在梦里听了几万遍了，不会错。我转过身，看到他站在月光底下，还是穿着白衣服，头发还是那么长。16年，他一点都没变。可我老了，他也认得出我。我冲上去抱着他，一句话都说不出来。他抱着我，轻声喊过儿。多少个夜里，我梦见他这么喊我，醒了发现枕头是湿的。这一次是真的了。说你非要定个16年之约，如果定个8年之约，说不定我们8年之前就见面了。我想，以你对我的深情，8年肯定不能冲淡你对我的感情，所以就定了16年之约。再后来，蒙古人打过来了，襄阳城火海滔天，郭伯伯、黄伯母都在城里。那天，金轮法王把福妹架上高台，逼郭伯伯投降。郭伯伯不肯，郭伯母也不肯，他们要守的是家国，是大宋江山。可他们守了半辈子，到头来亲闺女快被活活烧死了。我以前恨郭伯母，恨她防我，可那火越烧越烈，福妹的喊声越来越小。我不想救她，可郭伯伯对我有恩。姑姑说：“过儿，去吧，我不怕，16年都熬过来了，还有什么好怕的？”我跟金轮国师在城下打了一架，他练了龙象般弱功，一掌能劈开巨石。一开始我打不过他，我想用黯然销魂掌，可黯然销魂的那股劲儿怎么都提不起来。因为我刚找着姑姑，我心里头高兴了，我高兴还来不及，哪有黯然销魂的心境？可金轮那老秃驴不讲道理，一掌一掌拍过来。快被打到墙角的时候，我脑子里忽然闪过一个念头：你杨过这辈子怕过什么？怕被扔在全真教挨打吗？不怕。怕被人当成杨康的儿子吗？不怕。怕的只有一个，临死前想再见姑姑一面，见不着了。
就这意念，一股巨大的悲愤从心口涌出来。我仰天一声长啸，一掌拍过去，金轮国师的肋骨断了3根。他倒下去之前做了件好事，把孩子推开了。师傅，师傅，你答应过我，再也不杀人了，你都忘了吗？最后那仗，我带回来一个马蹄上的铁环，从城墙下捡的。石子在弹指神功的驱使下，精确无误地飞过城楼，穿过蒙古大汗的胸口。蒙哥汗翻落马下，蒙古大军群龙无首，溃败退兵。襄阳城的百姓管我叫大侠。什么大侠？我就是个杨过。小时候没人要的小叫花子，长大了也不值钱，值钱的是这把剑，还有替我劈开千军万马的雕兄。郭伯伯年轻时一箭射死蒙哥，挽救大宋13年太平。今天我这一招，算是替郭伯伯圆了一场功。我不是郭靖，我不为皇帝守天下，不为名声赴汤蹈火，但这个国家容得下我的姑姑，也容得下我们这些被瞧不起的野孩子。让他多活几年，让中原百姓少流几滴血，我杨过这点力气还是出得起的。打完仗，我拉过姑姑的手，我说：“咱们走，去哪儿都行，不回襄阳了，不回古墓了，天上地下，大江南北，只要跟姑姑在一起，哪儿都是好去处。天下之大，江湖之远，世人笑我，我笑世人。什么礼法，什么规矩，什么大侠的虚名，我杨过通通不稀罕。有个人肯在暗无天日的古墓里教我武功，有个人肯替我挡李莫愁那一掌，有个人肯在被天下唾骂的时候走到我身边，喊我一声棍儿。有一个人懂你，疼你，不管世道怎么逼你，他都站在你这边。这辈子再苦也值了。我叫杨过，字改之。我不知道这辈子有没有改过我爹犯下的错，可我知道，我从来没对不起自己，没对不起姑姑，这就够了。我叫杨过，那个等一个姑姑等了16年的杨过，那个带着一只大雕走天涯的杨过，那个被你们嫌弃又被你们追着喊神雕大侠的杨过，我不后悔。姑姑，我走了。要是人真的有下辈子，我还去终南山下的古墓，还翻你的墙，还故意从绳子上摔下来给你看，你还收我吗？神雕侠侣，绝技江湖，杨过，到此为止。